介绍6位帅哥美女好辣医师团，找不到病因好头痛。今天好辣医师团帮你分析，可能是这些病在作祟。好辣军团被哪些疾病表象骗了呢？值班小护士虎熊，瓜哥你好，瓜哥啊，那个疾病啊，真的是千千万万种啊，对不对？像之前我有一个家人，他就是一直有心脏不舒服的症状，那也有在吃心脏病的药，可是他就有一段时间突然又痛起来，就压的会痛痛的不太舒服，又有点胸闷，然后要反复的去看去拿药，最后他真的受不了，想说要去做个全身健康检查，结果你知道他是什么病吗？他竟然是得了乳癌。心脏不舒服是乳癌。对，就不知道为什么会这样，这一般人根本就不知道该怎么办呢。是，所以我们才做这个节目提醒大家，对，也顺便恐吓大家。其实这个是常常有，前几年我们跟一个妙龄女很漂亮的在聊天，中间的过程我们并不知道，但她讲起来蛮恐惧的。她因为有胸闷嘛，然后锁骨有点痛，她就觉得有点酸痛去按摩，可是按呢越按越痛，她觉得奇怪，最后逼不得已去检查。已经是肺腺癌第3期，肺腺癌，年纪很轻哦，第3期耶。当然现在都治好了，但很年轻啊。所以你刚刚讲的就是这种症状，你别以为小的地方痛，如果长久去按完摩或休息都不会好，你就要特别注意。今天要谈就是这个兵不厌诈，疾病比诈骗集团还会火。大斗法，疾病会伪装医生，惨被打脸啊！是的，我们肚子里面装了一些内脏，所以我们腹壁有些状况的时候，有时候会跟这个里面的疾病混淆。比如说，有的人他右上腹痛、右下腹痛，就会想说是不是胆囊炎啊，是不是盲肠炎这样。那像我一个30多岁的一个健身教练，那他以前就有胆结石的病史，然后有一天就觉得做健身做到一半，哇，右上腹好痛。他会觉得是他的胆结石急性发作了，然后就到急诊。那急诊医师也会我们，所以陈医师应该是这个需要手术，病人这么痛这样。那就一来我们就给他做一个腹壁测试，其实自己在家里也可以做，就是当你躺着的时候，把头稍微往上抬，看自己肚脐的时候，你的肚皮的肌肉会收缩。当你这时候压的时候比较痛的话，那就是肌肉在痛。当你躺下去，肌肉放松，反而比较不痛。那这样子就不是你的内脏的问题，就是腹壁的问题。所以这个病人，我们帮他做这个测试的时候，发现他根本是这个肌肉，当他头抬起来的时候，就非常更痛，痛得很厉害。头放下去的时候，压会痛，可是没那么痛。所以我们再跟他做一个检查，就发现他是因为健身的一个肌肉的一个血肿所造成这样。那还好没有进去，不然就白开刀。因为之前常常有人这样子开刀之后，开完根本症状都没好，所以这个鉴别诊断很重要。另外一个就是说，有的人他的腹壁比较厚，身材比较丰腴的时候，也常常会影响疾病的判断。因为腹壁很厚的，你压它其实你没办法压到他内脏的疼痛感。像我一个50多岁的一个女性，她就是觉得全身不舒服、酸软，然后呢就到急诊来。那急诊呢就帮她抽白血球很高，然后验尿里面有一点细菌，你就觉得是感染嘛，泌尿道感染收住院。就住院住个2、3天之后，病人就突然间在病房昏倒，然后血压就掉了。然后就直接送加护病房。后来就是微微发烧，他想说真的也不对，不知道怎么查。后来那个去帮他做一个全身性的电脑断层，去看到底哪里出问题。结果发现他在他的右边的后腰这边有一团20公分大小的脓。他结果是怎么样？结果后来请我们开刀。对，那个范围大概20乘以10乘以大概差不多。3公分这样子。那后来我们去清创之后，发现源头是哪里来？源头是他盲肠破掉。他盲肠破掉，而且他有很厚，他那时候摸也不会痛，而且更惨的是他的盲肠有一点往后方长，所以你再怎么压都不会压得到这个痛。他也不知道他哪里来的，就只知道我全身酸软不舒服，在发烧这样子。那后来还是病人还是有拯救回来。那所以就是说，当你体型真的很厚的时候。很多诊断都会被骗，连医生都会因为这样子耽误了2个礼拜才去开刀这样。这题是针对我们的，比较厚一点的。
本来想说后的定义是，不要像你这个不用啊，你一摸就内脏啊，摸外层脂肪还在摸，会不会撞？不会啊，被隔住了。用力呀。抽血是比较能查得出来的。抽血你不知道，你只要他感染，你只要他白血球很高，病人也没跟你讲他哪里。可是有问题啊，你白血球高，他就确定是有。他就算是感染了，所以他们就会帮他打抗生素。可是因为你一直打抗生素的时候，你不知道源头在哪里啊。然后而且你知道盲肠破到后来，他大肠会破一个洞，然后粪便很多很厉害的细菌，它会跑到血里面，所以你就算一直用药压，不见得压得住。陈医师刚才提到是说体型太厚。那有个病人是体型太薄，165公分，大概40公斤而已。哦，那他长时间都觉得右下腹这个地方会闷闷的不舒服，大概长达半年。不过他本来就有一些解便方面的问题啊，所以他大概就在诊所或药局拿一些肠胃道的药。那直到有一次他觉得说这个地方非常剧烈性的疼痛，然后而且他解尿方面有一些症状，开始会有频尿、灼热感，所以当然他跑到泌尿科来。那一验白血球、红血球都蛮高，在尿里面。那我当然会帮他扫个肾脏的超音波嘛。然后到那边技术人员突然打电话到我的诊间跟我说，邱医师，我找不到他右边的肾脏。我心里想说找不到。对，我心里想说怎么可能在后面扫会扫不到右边的肾脏这样子嘛？165公分，40公斤，我们想到一个问题叫做游离肾。哦，因为肾脏它周遭是脂肪，它被拖在我们的后腹腔上面。那如果真的有一些人真的太瘦，瘦到外面的脂肪几乎都没有的时候，它会往下掉，所以它的位置相对来讲就会掉到我们在右下腹这个地方。所以这个时候我们要扫超音波，必须要从右下腹这个地方去扫，才找到它的肾脏。所以脂肪也不能太少哎。对，这样听起来就比较安慰。代表他不会游离。那后来扫完超音波之后，发现说其实只是一颗结石塞在肾脏的出口。那这时候其实就做一个输尿管镜，把结石拿掉，就可以解决他长期右下腹痛的问题。哎，萝莉塔，你有没有去照过你的肾啊？我很久没有他那么瘦，他那个16540，我才158哎，身高就有矮了。可是你那你30公斤对不对？没有，我才43，还比较多3公斤。我有43，因为我在健身。萝莉塔坐在那边，我都不知道是正面还是侧面的。不可以人身攻击。我现在的话，本身是写部落格，然后平常在分享亲子育儿。那我自己也是有遇到过，就是之前前年的时候，我们公司有办春酒，然后我就去吃完春酒的隔天，我就觉得胃好像不是很舒服，结果但是因为还可以忍受，所以我就一直忍到了隔天之后。我开始狂吐，我就挂了那个肠胃科。那去挂肠胃科，我就直接告诉医生我的症状，就是胃不舒服，然后有想吐。那果不其然，医生就说，这应该是急性肠胃炎，所以他就直接开了胃药跟止吐药给我。但是我回去吃了2天之后，我就觉得症状都还没有减缓，还是更严重了。然后我就女人的第六感就觉得，我就插鼻算，好像插鼻算，先勾了肾。对，我发现我 NC 2个月没来了，所以我就冲去便利商店买那个验孕棒，结果一验真的是2条线，但是我内心就是3条线这样。对，完全2天。然后呢，我就回去当天我就打电话给我那时候的男朋友，我就说我很冷静的跟他说，我刚刚验了，结果我发现我2条线，原来我们是要挂妇产科。那当天晚上就挂了妇产科，还好那个医生说，就是吃那胃药跟止吐药对宝宝没有什么影响，害我那时候都一直怪是那一间餐厅，真的对那间餐厅觉得很不好意思。后来结婚了。对，后来就结婚了。是。他一直强调当时男朋友。是，那有的时候刚刚讲到是体型会骗人，那有的时候是病人的叙述会骗人啊，因为我们常常做一些诊断都是靠病人的一些病史的描述这样。那我们妇产科其实跟泌尿外科是非常好的朋友，我有很多的病人都是泌尿外科转来的。那有一次就是有类似这样的病人，一个60岁的一个阿姨，那她就是泌尿外科转过来。那阿姨的话，我就先偷看一下病史，她是血尿先去看泌尿外科，然后另外也是有尿失禁的状况。那在血尿的部分的话，就是泌尿外科已经帮他检查了，就是没有结石。那因为有照过 X 光，也有看过他的超音波，没有抓到血尿的部分。那我就想说，应该是就是要过来我们这边看，因为骨盆腔脱垂那个子宫掉下来的时候，磨到底裤会出血。我就很有把握跟他讲说，阿姨，你那个我刚刚稍微看过电脑了，你的那个刚在泌尿外科看过，那泌尿外科说有一点血尿，有一点出血，所以来妇产科看。
啊，你不用担心因为这个大部分都是子宫脱垂的关系，我就直接这样跟她讲。然后我就说阿姨你生几个？她说生4个。哇，那我更有把握了，因为大部分这种生得多的话就容易掉下来嘛。我就说8成就是这样子的问题，我们上去那个内诊台检查一下，看看脱垂的多严重这样子。好，那阿姨就躺上内诊台，就一掀开，没有脱垂。对，没有脱垂。那我心里想，不可能，怎么可能生4胎没有脱垂啊？底下还会擦到血这样，我们就会叫病人用力。那用力的时候，有些时候负压增加，就会把那个子宫推下来，我们就看得到。那我想说，就算没有子宫掉下来，至少膀胱跟直肠也会推出来这样子。我说阿嬷，你那个闭气肚子用力一下，就阿嬷一用力，血不是从上面出来的，结果血是从肛门稍微渗出来，这样子就有渗一点血。哇，那时候想说惨了，因为节目上其实也常常跟大家讲，有那种直肠有癌症的状况就会血便嘛。那我就说阿姨，你那个好像不是我们妇产科的问题，那个血好像不是从上面来的，好像是从后面来的这样子。所以后来就转到直肠外科，就直肠外科帮他看，原来是在大肠后段有长息肉，还好不是癌症那把息肉给切除掉，就好了。它一般是息肉的话，它那个表面比较不平滑，所以粪便过去的时候，可能就把那个息肉磨破皮，就会带一些血出来。对，所以有息肉就一定要剪嘛，对不对？所以切比较好吗？还是不切？你不切它有可能变癌啊。对啊，去留成丑了。对啊，息肉是有可能变癌的啊，即使不变癌，它会影响你坦荡的道路啊。那医生在看诊的时候，我们常在讲说疑心惊底少。对，咳嗽这件事情其实看起来很一般的问题，可是其实很多医生都很怕看这种慢性咳嗽的状况。在秋冬的时候，其实咳嗽还蛮常见的。然后像又很早就上幼稚园了，2岁多就上幼稚园了，在学校感染蛮常见。他就说，就秋冬，他就说，开始咳嗽，妈妈觉得说好像还好，就稍微看了一下，几天观察，痰音越来越多，到了诊所去治疗。一般治疗之后，他就觉得说，应该是一般人感冒，可是越咳越严重，痰音就慢慢出现了。他医生就说，那应该是霉浆菌感染机会蛮大。他说，妈妈你不用担心，这霉浆菌的疗程5到6天，你好好的治疗，好好的配合，一定会好。医生很有把握，然后他就好好的治疗一个疗程，结果糟糕。这样其实踢到铁板，因为症状就没有缓解嘛，好像咳得越来越严重，痰音越来越厉害。后来妈妈换了一家诊所，她知道说前面有做过这个治疗，她在听医生，你右下肺的痰音好像越来越重了，她就请她说你要加强排痰。那在秋冬这种链球菌、肺炎链球菌感染机会蛮大，她说妈妈这个可能是另外一个感染的状况，因为这痰音这么重，我换另外一个这个治疗给你，换一个疗程给你。所以她这个肺炎链球菌的疗程又治疗了大概10来天，可这过程中就是真的完全没有缓解，就越咳越严重，然后慢慢有在发烧的状况，后来就是真的有点烧起来，他就来到了我们急诊。来到急诊之后照 X 光片，就发现他的右下部的肺部整片有点白掉了，就想说哇又有烧，这验起来身体发炎指数都上来了。马上就收给我们的小的感染科，收住院之后，当然进一步就用点滴的注射的抗生素的治疗，可这过程中孩子还是一样都没有缓解，然后烧就是偶尔会有几个 peak 就上来，后来那医生看不对，就会诊了我们的小儿胸腔科。这时候小胸我们就做内视镜进去看之后，在他的这个主要支气管接那个右侧肺支叶的这个支气管的地方，发现有卡了一颗半颗花生米卡在那。怎么卡进去的？怎么卡进去？因为咬就吞的。因为在那个快过年那段时间，其实很多人都会送像牛轧糖啊这种有花生的东西啊，或一些核果类的东西，那可能孩子就偷吃，或阿公在那边泡茶的时候，孩子也在那边偷吃。因为偷吃嘛，就吃太急。对。那嘴巴还不能咬，就用吞的。对，结果就咳嗽就呛，就可能吃了推不好，就稍微又讲话就呛进去了。所以我们就透过内视镜把那一颗花生米给夹出来，夹出来之后，对，它慢慢在拍痰，它就会好了。中间如果没有找到，其实到后面那个肺叶有可能整片都要被切掉，所以因为它会糜烂掉嘛，因为它如果没有找到说是这种吸入性肺炎就呛在那边，没有把这个异物给移除的话，它里面发炎的东西，我们怎么拍痰它都出不来。我抗生素治疗只是把它控制住，慢慢就把它包围起来，就形成一个脓包或其他是好不了的，所以也是慢慢就清出来，然后他自己呼吸的训练，慢慢那个肺叶才重启起来。对啊，其实我们夹过
各式各样的东西，那种小鸡骨头，就鸡骨头一小片卡在里面的，还有那种积木的小零件，对，呛进去的，因为它就放在嘴巴咬啊，呛进去的，就嚼出各式各样的东西。对，那因为妈妈都不太注意到这个，所以其实年纪太小孩子这些核果类的东西，我们还是要建议，就是还不太适合给他们吃。我是之前有一阵子呢，我的耳朵就是听不太清楚。然后我就去看医生，可是因为那时候我确实也有流鼻涕呀的症状，所以其实就是感冒。那医生那时候一去看，他也是说哦，你这是感冒，就这样子。那我就跟他说，可是医生，我那个感冒的话，为什么耳朵都听不太清楚？然后那时候医生就说，你就是擤鼻涕擤太大力了。对，然后我就想说，好像也是蛮有可能，因为擤鼻涕擤太大力，耳朵确实是会受影响。那我想说，好吧，他就开了感冒药给我，然后我就回去吃。然后我就吃了1个礼拜之后，我想说，哎。怎么还是没有好？而且我耳朵又听得更不清楚了。然后我这一次就再换另外一间医院，然后呢又去给医生检查，然后我又跟医生说了一模一样的事情，我就说哦我耳朵听不太清楚。可是那个医生也说你就是感冒而已。我说可是我耳朵真的听不太清楚哎。他说你就是擤鼻涕擤太大力了。就2个医生都跟我讲，对可是2个不同医生都跟我讲一样的话。那我那时候就想说好吧。我可能真的擤太大力了，大概就这样。那我又拿了药回去吃，然后又过了1个礼拜，想说不对呀，我好像比较没有在擤鼻涕了，可是耳朵还是听不清楚哎，怎么会这样？对。然后这时候我妈就说，不然你就去随便找个诊所看看，因为我妈也觉得我一定擤鼻涕擤太大力，但我妈就帮我挂号，我就去了。结果我一去就是检查，医生一看就说。他说：“哇，你这个中耳炎也拖太久了吧？”他说：“你里面都是水耶。”然后我就想说：“对啊，我真的那阵子就是常听东西都听不清楚之外，还会有水声。然后因为那时候刚好夏天，我还以为是因为去游泳耳朵塞水没有出来。然后其实我从头到尾一开始第1个礼拜我就已经是中耳炎，医生就说你要是早点来，你就是吃药就好了。可是我那时候急着要出国，他说你中耳炎不能够坐飞机。后来他就是说拿一根针就是把那个耳膜刺一个洞，然后就是让那个水流出来，这样子，超痛的。怎么医生不早点发现我中耳炎啊？气死我了！那你现在有早吃药就好啦。那这个也是一个经验啊，下次这种事就自己可以当医生。可是他这很严重，因为这跟我婆婆的症状很像，就是因为一开始的时候，我老公是 A 型流感。那他 A 流的时候，他是自己在客厅隔离了。那隔离一段时间之后，没多久就换我婆婆，就是有一样的症状，但是除了没有全身酸痛之外，他其他症状都有点像。后来他也去看医生，那医生知道我们家有流感的人，就先帮他做了一些筛检。就筛检完之后说，哎，你没有流感，那你可能是一般感冒，就给他吃感冒药。就后来我婆婆就吃了感冒药之后，她觉得，哎，奇怪，怎么都没有好转？那她也是有点担心，但她一直用全身酸痛这件事情来确认自己有没有得流感。后来有一天，他突然，因为我们房间离很远，他打来给我说：“你赶快来救我，我耳朵怪怪的。”他就跟你一样，他就是这样趴着，然后突然间就一直听到有水，他就动来动去会听到有水的声音。然后没多久，他听到嘣，轻轻的嘣一声，他就开始耳朵一直流出很多大量的水。对，他就大量的水，然后他说：“快点带我去看医生。”什么？他一边不舒服，然后全部你看我的毛巾上都是水什么的，耳朵都流出脓什么。后来他隔天去看医生，他还忍到隔天哦去看医生，他是整个耳朵的蜂窝性组织炎。为什么会这样？可是为什么耳朵会蜂窝性组织炎？就是里面好像太多细菌了，对，因为它破太脏了，都自己破掉了。那我那时候可是你知道他后来还合并，就是他那半年几乎会有点听不太到我们的声音。以前是我在厨房干嘛讲他的坏话，他那边都听不到，就是现在说哎稍微讲大声一点，他那里就是都还是影响到听力了。对，那个耳壳离我们的耳膜大概就是3.5公分，所以我们要帮你们把那个耳朵的水抽出来的时候，我们就把手拿在针3.5公分的位置，这样稍微吹一下。其实它就爆一下就可以出来，其实可是很痛，对不对？对啊。其实还好。我觉得很痛。对啊。中耳炎如果每次坐飞机会怎么样？痛？会痛。所以其实蛮多空服员他们都会因为中耳炎的关系没有办法上班。哦，是会这样的。对他们只要是下降的时候，上升不会。只要下降的时候，那种气压变化，压力变大，我们压进去，它的水就容易会积起来，所以也就没办法潜水，对不对？那你这样还要去潜水？如果没发现呢？啊，它自己会动就起来了。那你刚刚讲到一个重点了，只要有压力，有一些民族在南太平洋群岛的
南洋民族，他们其实会故意把耳朵弄一个洞。就是可以让他们潜下水大概100-200公尺的时候，耳膜不会受到压力变化。哦，就是我们家有一次就是小朋友就是在学校发烧，然后我就是带到诊所去看医生，然后医生就一开始就诊断说，哎，他好像只有轻微的感冒，就因为他只有喉咙发炎啊，一点点流鼻涕，然后就开始退烧药给他，就是回家观察治疗。然后呢，隔天就让他去学校上课，结果他当天下午又发烧了，然后回到家里就当天就是体力很差啊，食欲不振啊，就精神都不好。然后我就带到那个诊所去看，结果医生就发现他的喉咙就是破了很多小洞，然后手上出现一些小红疹。结果他就说不行，这是肠病毒了。对，然后医师就说可能是一开始就是症状是初期，所以就没有发现说他有一些这个症状，然后就是以为他是一般小感冒，就医生误诊这样。对，然后后来就是当天就是那时候就跟老师通知嘛，然后就全班停课1周，就回家休养。这个不能用平凡小科医师啊，这不能用误诊来对，不能误诊，因为他没有呈现这个症状。对，所以他其实症状他是会表现出来。就像我有时候小朋友他是来看别的病，譬如他来打预防针，我说哎，你嘴巴里面有红点，妈妈就吓一跳，说怎么会呢？我说你看，他说他目前都没有感觉。我说我们今天先不打，我们观察1天到明天。有时候嘴巴的红点，它也就只是一般咬到啊，或者是它就是刚好一般的嘴破。可是它到第2天来的时候，半夜就真的烧了，嘴巴就全部破了好几个洞。第2天早上来就看到明显事了。所以我通常对发烧孩子，我都跟他讲，你第2天不要去上课，你确定你第2天都没烧？那可能就是一般的状况，甚至有些有红点的。我说你第2天再回来给我们看一下，确诊是不是？因为如果是一个晚上，其实它会发展出来的。如果真的都很 OK， 我们晚1天再去上课是 OK 的。要不然我们不能看到偶样个亏情，然后就一烧就说全部是。但是一般民众对医师是零容忍的。你们检查不出来就是误诊，不是误诊，不是，所以我们请他第2天再回来给我们看一下。你明天再来给我看，这样还会被误会说这个医生又要再赚回一次。我给赚到说，你回诊过来问诊，我们没有收费的，就是让我们再帮你确诊。我们有一次就是在急诊半夜12点多的时候，来了一群身上都是劳力士进口的衣服，那种笑脸丽娜。这真的会误诊，然后全身酒气哦，然后在急诊室里面胡言乱语，我们以为是他们打群架或干嘛，因为身上都衣衫不整嘛，然后都男的，然后脸上都是蛋糕派啊什么的。我们后来才发觉，原来他们是其中一个人，他是生日派对，然后这个人生日派对，其他都是他的好朋友，那他们当然就醉言醉语，就说我们这个朋友啊，我们刚刚喝完酒，唱完歌，但他不知道怎么也是现在就视力模糊，刚刚头有撞到地板，然后现在头又痛痛的，不知道怎么回事。我们当然就把它当作就是酒醉撞到地板这样的来看嘛。他请眼科来看，眼科视力没问题，然后神经学检查也没问题，我们耳鼻喉科来看也没有问题。那问题出在哪里呢？然后突然有一个人说，不然我们帮他照一张 X 光片好了。然后照了一张侧面 X 光片，突然发现，哇，他脑袋里面竟然插了一个10公分的刀叉。没有伤口吗？外面看不出来。这个好惊讶，这比较像很惊讶。睡后大丈夫啊。结果是他们那一群朋友，他们玩杂派游戏，然后他们不知道其中有一块蛋糕派里面插着一根刀叉，直接往他脸上砸过去。真的会死掉。什么地方都没有伤到，就是正好沿着他的鼻孔这样子，直接到他的脑袋的鼻孔进去的，都没有流血，都没有流血，而且外面看不出来。是那种小蛋糕叉，小叉子，塑胶的，铁的。我们想说是塑胶的，结果它是铁的。可是我们一般是很小嘛，对不对？这附带来连着要扒开来。对，它是那一种水果刀，插水果的那种刀叉，才能插到脑袋啊，不然插不到。你那个短的插不到脑袋去。对，而且塑胶的是照不出来的，因为这是蛮难得的一个现象。我们就赶快请神经外科跟他家长讲这件事情。其实你儿子现在是很危险的，因为这种东西就跟你古代大侠针那个刀剑刺到身体里面，你刀不要拿出来没事。你刀一拿出来，可能血就一直喷出来，所以要签一些什么同意书什么的，慢慢的帮他把脑袋里面把那根刀插。可是你到医院应该安全的吧？
太可怕了。可是我们不知道他刀叉里面是不是有什么其他东西，有没有伤到？你说刀叉里面可能还有飞镖啊，好丰富哦。到医院还就还得了，但那个人不会痛的，因为喝太醉了。因为其实我们脑子里面，他刚好插到的地方没有伤到他的12对脑神经，刚好闪过他的重要部位，然后在他脑子里面。不飒飒，症状会说谎，病患被耍得团团转。前一阵子过年前哈，就是快过年前1个礼拜，然后就有一个病患50几岁，然后他就被送来急诊。那他主诉就是他不太能讲话，然后他右边手脚没力。那起先他就是被当作中风，就是挂那个神经内科门诊。那就神经那个评估起来就是觉得不对，而且他仔细问起来，就是这个病史其实有一点久，因为中风是突然发生的才叫中风，所以他们就觉得不对，要赶快做检查，所以他转到急诊去做一个影像学检查。结果这个不做还好，做了一个电脑断层，发现他额叶长了大概9公分大的一个肿瘤。怎么会拖到这个都已经这么严重才会来就医？我们后来仔细问起来，家属就说他其实1年前他爸爸过世，然后他爸爸过世以后，他就刚好可能时间就是这么凑巧，他那时候就开始慢慢就不跟人家讲话，然后个性本来比较就活泼，然后也开始就比较封闭，大家都起先就认为他伤心过度，他没有办法去克服这件事情，然后后来又有去看精神科，就是心理咨询，然后也吃了一些抗忧郁的药，可是吃的都没什么用。那最后他们家属也觉得很奇怪，这个都治不太好，那有带他去庙里去借盖啊，收金，那也是都没有什么用。那不过这个时间当然还是拖了有点久了，反正就拖到过年前，那他终于就不会讲话了，讲不出话来，然后手脚没力，他们才带来看医生啊。我们就过年前的大概3、5天，然后我们就安排一个刀，然后好不容易就花了大概几个小时才把那个肿瘤拿掉。那拿掉完。第3天他在病房，他就开始可以跟家属讲话，然后他就说他想要回去过年。我说你这个可能再给我们1、2天好，不然就这样，除夕你留在医院过来，我们陪你啦。那大年初1，确定他伤口 OK， 我就让他回家。回家的时候他就可以开始滑手机，所以他整个就恢复很快。因为我们是在最后，他症状非常明显，但如果今天。如果那个时间倒退到，比如说9个月前，甚至1年前，他刚开始的时候，其实他如果来看一些医师，搞不好也是真的看不出来。所以你看，病人都能够在诊断的时候，希望快速诊断出来。对。开完刀，希望快速离开医院，都不给人家时间。我想你有时候培养细菌都要2、3天。对，真的。所以你看的时间对或不对，所以常常觉得这个疑心还蛮。黑的疑心就后悔，其实它的过程已经到那里，对不对？运气好坏很重要。我们以前老师都告诉我们，你如果是当第2个或第3个医师的时候，你的诊断成功率会非常高。对，所以病人其实也会比较。所以你们先挂号说，你有看过医生吗？没有，我请你出去。我看过3个的。对，所以我们在门诊的时候都会问他说，你有没有去看过其他的医师？他下诊断是什么？其实也可以当做我们一个参考。除了症状会说谎之外，病人其实也会常常找一些原因来合理化他的症状。像就有一个70几岁的老农夫啊，他在半年之前其实就在种田的时候发现说他小便有血，对，但是不会痛。那他第一个他不会去询问医师，他第一个会先问邻居。那邻居就跟他说：“你这绝对是抓掉了。”然后就介绍他草药去吃这样子，而其实还真的会改善，所以他就不以为意。可是酸痛的那个症状还是持续了半年。那这半年他就想说，应该是骨质疏松以及说骨刺方面的问题，因为他之前也有被诊断出这样的问题，所以他一直在吃一些肌肉松弛剂跟止痛药。那直到有一次他解出了鲜血，然后带有血块的血便，虽然还是不会痛，可是这个情景已经吓到他了，所以他都到急诊来。那急诊帮他扫了超音波，看起来肾脏积水非常的严重，那里面好像又有一些异物，因为有亮点。后来做了电脑断层，真的发现里面有东西这样。那我们用内视镜进去里面检查，然后发现说它输尿管从中段到上段其实长满了像类似珊瑚状那种泌尿上皮的肿瘤，对，然后切片确认是恶性的。那最后他是接受说把整个肾脏跟输尿管全部都拿掉。其实这个有点可惜，因为如果是小颗的泌尿上皮肿瘤的话，那切片完。如果纯粹只有那一颗，其实用雷射把它烧灼掉，这个肾脏还是可以保留的。对，所以其实有时候遇到一些蛛丝马迹，就尽量不要自己去合理化这个症状。我有一个60几岁的病人他就是主诉尿黄，他大概尿黄觉得大概半年因为半年尿黄有时候又觉得有一点那个泡泡的时候，他觉得中医来讲他火气大嘛。
哦，他就去看中医，中医就帮他用调身体这样子，他就尿黄好像越来反反复复，好像越来越有点糟糕，可是身体都没症状。中医这样看不好，要不然看看家医科。那家医科那时候看也觉得说，其实家医科觉得他找他有点怪啦，因为尿黄找我啊，然后反正就是帮他简单做一些抽血一些检查之后，觉得也还好啊，也没什么特别，他就去挂给泌尿科医师，可是那泌尿科医师不好约诊，所以大概约了3个礼拜以后，结果泌尿科医师一看。就我们刚好在同一个时段门诊，他就说陈医师这个绝对不是尿黄的问题，他就把他转过来我这边，转来这边看的时候，病人不是只有尿黄，他眼白也是黄的，皮肤也有一点点黄的。那常看节目大概就知道，因为胆出口有阻塞，所以我才说那个泌尿科医师是很有名的，也很有经验，所以他转给我之后就确诊是胰脏癌。对，因为它胆汁出口被塞住了嘛，所以它那个胆汁排不出来的时候，它会形成眼白黄啦、尿黄这些啊。只是说我们其实后来有回去问，这个症状等于出来了啦，对不对？对啊，我们回去问前面的家医科医师，为什么没有觉得说这种黄你要来找我们？他说，其实3个礼拜前他看的时候，他的眼白跟脸没有黄，当时没有。对，所以他不会去往那个地方想，他只会觉得说，那既然他一直讲尿的问题，要帮我叫泌尿科看看。只是跟泌尿科一看，就绝对看到整个黄就转给我们。所以就是胰脏癌的问题。你知道胰脏癌是癌中之王啊，真的，对，而且它主要的养分是来自于糖分，所以少吃甜。胰脏头还比较容易被诊断出来，因为在前面就比较容易发生这种阻塞的问题。你们医师是长在胰脏尾，就是真的。对，医师有讲过啊，你的命好病坏还看长的位置。对，有的长是绝对没救，有的长还有机会存活。女生其实夏天穿衣服最不舒服就是我们有一个盔甲，就是我们的胸衣穿着，常让大家觉得很不舒服，然后流汗。那我们病人呢，就夏天的时候，他就觉得，他的背部那胸衣背扣的位置，怎么有个地方有个很奇怪的感觉，刺刺痒痒怪怪的，他就觉得说啊，是不是因为这个天气太热啦，那个胸衣不合身啊，摩擦不舒服啊，他就自己先去买了新的胸衣回来穿这样子，穿着奇怪那里还是很不舒服，他就想说天气太热了，应该就是湿疹的问题，会刺会痒这样子，然后就开始自己擦药啊，自己买了一些湿疹药要自己擦药，可是不舒服他就会抓嘛，1-2天之后他开始很痛。他想说，我是不是抓破皮了？自己那边伤口不舒服，然后自己还贴了人工皮，可是越来越痛，他觉得不对劲，他才来看诊，而且他就沿着他的胸衣的这个背扣位置，这样整个这样长过去，对，他就整个非常的疼痛。后来没看，其实他原来是长带状疱疹，因为带状疱疹它是横着长，它是沿着我们这种神经的方向，那边刚好是横着长，很痛。对，那他刚刚好就沿着他胸衣的方向这样子长过去，他一直以为是他自己胸衣的问题，所以又是自己擦药，又是自己这个换胸衣的，结果一长出来之后就很明确，那用了就是有特别的这种带状病疹的这个口服的用药，然后换了药膏之后，它才慢慢缓解。但是因为拖比亚久，其实它后面一旦疼痛起来，那个神经痛，它跟那种一般的皮肤痛的感觉不一样，它是钻进去了神经痛，而且刚开始是没有找不到伤口的，对，你慢慢过几天就会水泡出来。重点是后面一旦痛起来之后，他伤口都好了，他就一直觉得自己这里还是好痛。就那样留下来的神经痛的症状，大概困扰他大概3到6个月的时间。一旦感染带状疱疹，就要花时间修复它。对，我爸爸之前也有长过，他之前本来长在这里，就是像那样，就是痒痒的抓一抓，然后他就自己这边抓，然后就自己擦药，一下擦这，一下擦那。然后我就看，我就说，我小时候有长过，你这很像疱疹，因为它的那个水泡会很像双胞胎2个叠在一起的感觉。他们讲说蛇的眼睛这样，他们有的已经都整个断溃啊，就是一整他也是真的长很开，然后叫他去看医生，他也都不就自己乱擦药。这样能忍受？对啊，他最后是已经快要1圈了，痛前面就忍受不了了。我妈还打电话来骂我说你爸都快死了，然后你还在外面风流。我妈来看我爸的时候，我爸是整个坐在地上，然后就已经痛到不行了。好在你妈是逼他去看医生，不是说我带你去什么看舌头。本来是后面看，然后就叫我去斩舌头，都斩过1圈了。那现在要来看医生。现在快要暑假高峰期，玩水的季节来，是不是比较更容易得到？我有得过一次，是在百战百胜掉水里，冷水障碍，起来就觉得蚊虫咬伤，我永远记得那个肚脐就旁边那样抓，到晚上越抓越痒。夏季比较容易被误诊啊，过几天就慢慢脱，哇，
才去看，已经神经在痛。哦，对，所以我的认知好像是玩水比较好用。因为这都是我们小时候得过的水痘，它那个病毒就留在我们的神经节里面，伺机而动。所以你太累啊，作息不正常啊，压力大的时候，有时候就会冒出来。得到这个病的话，其实能够越早服药是会越好，不要随便去砍刀子哈。对，蛮有用的。有的病人运气真的很好，有的病人就是随便听朋友要去哪里看就去哪里看，有的时候真的是自己蒙对了。那我们有一个30岁的一个病人，他就嘴巴常常溃疡。那嘴巴溃疡，他就听他朋友的，就说买 B 群啊，要不然就喷什么粉啊，要不然就是吃什么灰嘛，要不然就用盐巴、醋啊什么的，西瓜什么都可以擦。那后来他又听一个朋友说，你可能是口腔癌了，因为你有抽烟吃槟榔嘛，又喝酒。然后其实这3个抽烟槟榔又喝酒的这3个加起来的几率就高了，确实是一般人的100多倍，100多，123倍，超多啊！如果这3个都加起来的话，那他就真的来门诊看了，我们就说，哎呦，你有抽烟喝酒吃槟榔，他说，可是我已经戒槟榔戒半年了啦，所以应该不是啦哈。那我们还是会担心给他切片起来，结果他果然放炮，他不是口腔癌啊，那是什么？所以我就跟他说，那你就嘴巴就稍微清洁一下，因为其实有的时候。因为我们会特别看他有没有假牙，因为有的时候假牙不小心磨久了，磨半年1年，磨破皮，那磨破的地方也可能会产生口腔癌的病变，那确定也没有，那后来这个病人就不见了，那后来病人他就随便又去看什么免疫风湿科啊，又去看什么感染科啊，结果感染科给他做了一个检查，因为他同一家医院看嘛，只是他看不同科，他看耳鼻喉科做过口腔癌检查，确定是良性的。那他就给他做了一个梅毒检测，结果他确实是梅毒。梅毒，他是因为梅毒所引起的嘴巴反复性的溃疡。啊，梅毒长嘴巴，天哪！有黏膜的地方，那他一定非常爱对方了。接着看第3个。第3个是什么呢？声东击西，疾病潜藏体内，让你措手不及。常讲说头痛医头，脚痛医脚，那其实西医常常是这样的，我们就是看病人的症状在哪里就治疗哪里。那可是偶尔还是会碰到，就是说实际上这些症状的表现跟他原发病因的位置可能不一样的一个状况。那我举一个比较特殊的例子，那是我在当学生的时候跟老师一起接的个案，但一个20多岁的一个女性，那平常就是健健康康也没什么事情，那突然的就是癫痫发作这样子，那家属就非常紧张，大家去神经内科看。那神经内科看的话，当然是有帮他做一些脑电波那些的状况，没有抓到什么问题就回家。那后来越来越奇怪，那个女生的一个整个认知的状况开始出现改变，然后个性的部分也开始出现改变，这样子。那家属觉得太奇怪了，太奇怪了，也有带去看那个精神科，这样是不是课业的压力啊，还是生活上的压力造成有精神方面的问题？看了还是没有用。那直到后来的话，就是那个癫痫发作的越来越频繁。后来神经内科说，不然你住院，我们做检查。那住院以后的话，当然有帮他排脑部的 MRI。那时候他们怀疑说，会不会有一些特殊的感染这样子，所以帮他抽脑脊髓液。那验脑脊髓液的时候，很特殊，他们验到一个叫做抗 NMDA 受体的一个抗体，这是一个有点类似自体免疫的一种脑炎。那这种脑炎的话，确实是会造成这些脑部症状跟一些神经学上意识方面的一个改变。不过这个脑炎的发作的一个原因很特别，那在文献上都有提到说跟一些肿瘤有关系。那这种肿瘤造成的一些神经学症状，我们叫做副肿瘤症候群。那最常见以这个 NMDA 的一个脑炎来讲的话，跟妇产科有关。所以那时候神经内科就会诊我们妇产科，那当然我们就是帮他做一个超音波检查，果不其然在卵巢的地方看到有一个大概4、5公分大的一个囊肿这样子。那后来的话，因为那个囊肿比较特别，我们在超音波底下其实就可以诊断是一个我们叫做畸胎瘤。好，那畸胎瘤的话，一般就是里面会有很多的脂肪。头发或者是牙齿骨头这样子，牙齿骨头，对，那确实文献上也说，这种畸胎瘤会造成我们身体去对抗这个肿瘤的一个抗体，那就是 NMDA 的这个抗体，那它又去刺激到我们脑部的部分，所以引发这个脑炎。所以后来的话，就是我们妇产科帮他把这个肿瘤拿掉。那后来的话，就是给他那个免疫抑制剂跟类固醇的部分去做治疗，结果这个20几岁的女性就好了这样子。那只是跟原本想的部分就完全不一样，因为她的这个脑炎的诱发其实是卵巢造成的。疾病真的有各种面向。那像我
之前有碰到一个工人，然后他大概就是40几岁，那就是做粗重的嘛，他很用啊。后来他就慢慢发现说，哎，奇怪，他为什么他右手好像每次搬东西，哎，右手就开始比较没力。可是他起先就觉得他可能是拉伤啊，或者就是太累啦，劳动造成，然后也去看了一些骨科，哎，肌肉都没有检查都没什么问题。就后来，慢慢就真的越来越无力啊，连拿东西他都会掉。后来就越来越严重的时候，连脚都开始有点无力，那这他就很紧张。然后各个医师就这个时候。大家就确定说，这可能比较偏向是神经造成，就是脑部造成的一个无力，所以他就去看这个神经内科。那检查起来真的是脑有问题，所以他后来就是安排影像的检查。那他影像检查就发现，竟然他在这个他是右手无力，所以在左边的运动区就长一颗疑似就是肿瘤。最后影像科的他的报告，他是认为说可能比较不是肿瘤，是脓疡。脑脓疡其实比较少见，那一定要是你可能是你免疫力比较低嘛，才会说这个感染细菌跑到脑里面，就是细菌培养的结果出来。它竟然是那个菌种是一个就是在口腔里面常见的一种细菌。所以对，然后就这个就有点特别。然后他说他吃槟榔吃得很重，那他满口烂牙，结果回去再问他就说。那你之前有没有去做过根管治疗或牙齿的手术？然后他才说，他在半年前有去做那个牙齿的处理。有时候牙齿真的很差的时候，他在做一些处置，因为口腔本来就不干净嘛，但是那些人口腔更不干净，所以他在做一些处置的时候，有可能细菌会不小心跑到血液里面去。所以通常牙科如果在做比较大的手术，他们会预防性投予一些抗生素，就是让你先。抑制这些细菌，杀死这些细菌，那他就铁齿，他就不吃嘛，他觉得他可以忍痛。那这个时候他可能就我们这个是推测的原因，但是这个几率就是的确是有，因为都有类似这样的病例报告，就是说他的细菌那时候跑到他的血液里面，然后不小心跑到他的脑部。那可是你想说跑到脑部应该很严重啊，可是他可能抵抗力又还不错，所以他们就打成一个平手。然后那个细菌在那边着床，然后变成一个脓疡，所以最后那个脓疡还是稍微大一点，然后就压到神经造成症状。其实之前有一个50几岁的男性啊，他主诉是说他龟头长东西，后来一看理学检查，应该就是所谓的菜花，就是人类乳头病毒的感染。后来真的接受电烧跟切片，组织也确认说就是这个问题这样子。后来追踪了2年，那时候有建议他说其实可以打个 HPV 疫苗，可以减少他复发的机会。后来病人是没有打。然后追踪了2年之后，又发现说他又长了那个鼻咽癌，对虽然我不能断定说这个有什么关系，但其实目前的科学证据是告诉我们说 ，HPV 在女生身上大概就造成子宫颈癌方面的问题，那在男生身上的话，它会增加阴茎癌以及菜花的几率，然后甚至就是鼻咽癌的几率会大大的增加这样子。那其实有一个数据讲出来，其实可能大家会吓一跳，有一个研究说，就是50岁以上的。不管男性或女性，那有 HPV 感染的比例超过50%。那为什么不会每个人都长菜花？因为它HPV 有分好几种 type， 好几种型。那有些会产生症状，有些不会。对。那另外一个，今年在我们男性医学会有一个台大医师分享一个蛮惊悚的 case， 就是说一个月大的婴儿肛门长出了菜花。对，3个月大的婴儿肛门怎么可能会长菜花？不可能有，怎么可能呢？不可能有人去性侵他嘛？因为都是就是自己家人在带。对，那最有可能大家的推测，因为 HPV 这个病毒它有可能经飞沫传染，那有可能说阿嬷还是谁在换尿布的时候，这个地方刚好又有伤口，然后一直在恭维，就是那个就口水会到那个地方去，后来就长出来。所以换尿布就换尿布，还长出来。所以这个虽然是罕见的案例啦，所以也告诉我们说，其实 HPV 它真的是无所不在这样子。那其实，在澳洲他们有推行一个公共政策，大概就是在高中阶段的女生，甚至有些会在西方国家会在更早，国中就推广就是女生去打 HPV 的疫苗。那像我们泌尿科医师，我们常常会接触这一类的病毒的族群。其实像就是我的学长泌尿科医师，大部分也都会去接受这个疫苗的施打。可是，一般民众对疫苗的这种东西还是对啊，而且好像要打4次，3剂来。我们国家目前有给国中生，就是升国1的，目前的国中生有打这个 HPV 疫苗，但是目前就是
应该看各县市的财政，大部分都是给2价的。可是目前如果女孩子的还是会建议打9价的。那如果是男生的话，其实打2价或4价，一辈子打一次就好吗？它有一个疗程，2剂或3剂这样子。现在很多疫苗可以打了，什么流感疫苗、肺炎疫苗，还有刚包括了带状疱疹也有在动，对不对？现在疫苗很多种，但是民众还是非常害怕那种打疫苗。对，那观念还是没建立起来。我疾病千变万化，你说生病要花时间的，才会病菌慢慢成长，所以治疗也相对要时间。所以呢，在第一时间很难察觉的，所以病患也不要急着怪医师，医病双方互相配合，才能尽快抓住疾病的原因，及早治疗。谢谢大家。别忘了订阅我们 YouTube 频道，并按下铃铛收看我们的影片。想要看更多精彩内容吗？可以点选旁边的影片哦。